大清早，除了鸟唱虫鸣，整个水漾森林林木静静矗立，湖水波纹不兴。帐篷上昆虫浮着，好像随时会羽化展翅。这个921大地震堰塞蚀骨盘溪形成的地景，是浩劫新生的奇迹，仿佛特别有一种疗愈的气质。人们来到这里，无论身心都能获得洗涤抚慰。太阳初升，光影闪耀，又让这座谜样森林、水漾湖泊幻化得更为动人。这座湖面积大约4公顷，10几年前被媒体公诸于世。多年来被水淹没的柳杉逐渐死亡白化，然后水生植物进驻，水生昆虫两栖类也搬来了。我们住在湖畔1个晚上，可以感受环境变化快速，生态异常脆弱。当然，这里也有一种变幻奇异的美。水漾森林真的是梦幻谜样的湖泊，像这样的湖面上布满的库利木，在全台湾来讲也是独一无二的，这是大自然的杰作。尤其它的色彩变化非常的大，所以有机会你一定要这样过一夜，可以看到它晨昏的变化。一早起来，就是太阳还没出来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它湖面非常的宁静哦，像一面镜子一样。那太阳出来的话，那个色彩就开始变化了。它阳光打在这个枯木上面，亮晶晶的，反射出枯立木在水中倒影，这景致是非常特别。而且这边生态也蛮丰富的，晚上可以听到好多青蛙在鸣叫。一早起来看到很多蜻蜓正在羽化，那像树干上都可以看到刚羽化完的蜻蜓在晒翅膀，那还有很多青蛙在这里游泳。湖底会冒出水泡，到水面以后形成一个同心圆的涟漪，向四周散开。所以这边来摄影是非常棒的一个场所。整个水漾森林的范围是狭长型的，非常大，可以绕湖半圈或一圈看看，会非常的特别。哇！现在阳光几乎整个照映在湖面上了哦。所以我们要好好来欣赏水漾森林的天光水色啊。蓝教官，你常常带队伍来这边嘛？对对对。哇，一定很多地方看起来都非常的漂亮。对，因为这地方不单是我们扎营这个地方这边面，还有各方面的角度，还出水口都可以看得到。所以我们还可以这样绕不同的角度来欣赏。对对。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哦，刚好有这个非常清澈的水，就这样流到水漾森林里面，所以让水漾森林可以呈现这么干净的水。所以它是一个活水，对，活水，活着水。那我们就从这慢慢走过去看，好，欣赏多样的水漾森林。自从被公诸于世，不少山友和摄影爱好者不辞辛劳前来感受水漾森林的美色。无奈从阿里山过来难度太高，几乎无法成行。多数山友是从山林溪入山，爬10几公里山路，这是过去西阿纵走践行路线。但已经支离破碎，难度不小。路况不熟、山林经验不足的山友，一定要找向导带路，切莫自行上山。有了向导，你还更容易找到欣赏水漾森林的最佳角度。哦，蓝教官真的没有骗人哦。哇，好漂亮哦，真的是。不同角度哦，有不同的景观哈，看起来哇，好棒！我们都可以看到营地那边呢，很不一样哈，不一样啊。那你来那么多次哦，现在这个湖跟以前有没有什么不一样？这个地方大致上来讲，这个湖面大小是差不多，就是前面那头我们占领的地方，那个整个之前都是湖面，后来几次土石流冲刷下来以后，就变成那么小，而且枯木也倒了。你说我们现在扎营那个地方以前是湖面，对，所以后面还有土石流下来，就是后来几次土石流，面积稍微小一点这样。对呀。所以你以前来的时候湖面是更大的。更大的。哇，而且枯木那时候还没有枯木是活的。对哦，因为它是921地震形成的一个堰塞湖嘛。对呀。所以刚形成的时候，那个柳杉还是活的。对。那个景致应该又更不一样了啊。树枝是活的，太阳照到湖面了，这个。那个色彩就会不一样。我们今天运气真的很好哈，阳光普照，这天蓝的跟那 key 板一样啊，那湖面像镜子。小天今天是帅哥，你看戴一个墨镜，今天阳光充足哦，所以看起来特别漂亮。那
有不同的那种气候的感觉吗？像这个时候看起来就活生生的，对啊，有时候这边起雾的时候，感觉就像变场一样，在拍那个《倩女幽魂》那个小倩那个变场。哦，就是如果起雾的话，那种感觉又完全不一样。不一样。像今天你觉得是活生生，对啊，今天阳光灿烂那种感觉就很有朝气。雾大的时候是什么样的情况呢？这个整个白木林都看不到，就那一层云雾这样子。哇，就一层云雾飘在这个水面上这样。哦，这也很特殊呢。哦，这雾大就是看不到鼻子啊。比如说这样面对面看不到鼻子，对呀，会有那么浓啊？对，所以不能对鼻子太短了。哦，所以这边气候变化也蛮大的哦。对对对，水漾森林是921大地震形成的嘛？对。那到今年100年，已经11年了哦。所以除了它这个柳杉会变成枯木以外，其实它还是活生生的。因为柳杉虽然死了，在水面上，在基部啊，长了好多附生植物，还有蕨类。仔细看哦，还看到好多蜻蜓正在羽化，它的幼种水才爬上来羽化，而且排队。对哦，你看1、2、3、4，在那树干上，这个生态也蛮丰富的哦。因为它时间久，慢慢湖泊演化，而且你看水生植物也来了，水底长了蛮多水生植物。杨教官，哦，从这个位置来看水漾森林啊，感觉又不一样了哦。对对，所以说跟上方就不一样，这边这带的树林比较密集啊，看得出来。对啊，这边的枯木更多了，真的是水漾森林。对啊，而且我发现，因为阳光的变换呢，它的水色呈现非常多样的色彩，哦，有深绿色的，那有青绿色，还有黄色的，哦，那种渐层的感觉。那另外一面呢，颜色比较深，从蓝色慢慢变成黑色，像一面镜子一样，可以看到水面上枯立木的倒影哦。这个景象非常的少见，所以这水漾森林真的是多变的一个森林，它也是一个谜样的水漾森林。走在旁边的步道，感觉像穿梭在热带雨林，非常原始。和水漾森林同时形成的草岭潭，已经在几年前消失。即使没有天灾地变，柳杉枯木也会慢慢朽坏倾倒，湖水也会慢慢淤积。越是美得离奇、美得不合常情的事物，越是难以长久。我们在它仍然美丽的此时，前来记录下这片景色，想到它美丽而短促的生命，就觉得此行的辛苦实在不算什么。千人洞位于嘉义县阿里山乡丰山村东方大点雨岭的茂密森林中，海拔1845公尺，洞长250公尺，宽60公尺，最高处约4层楼高，洞底平坦呈弧形，是全台最大的天然石洞，可以容纳1000多人。洞外有一个小瀑布，终年有水。早年曾有汉人在这里伐木制木桶为生，日据时期曾作为防空洞。据说曾有1000名日军为了躲避美军的轰炸，在这里扎营作为驻地。水漾森林的身世离奇，又很有可能在短期内形貌就会发生巨大的变化。当我们离开这座奇幻森林，回首望见湖水潺潺流出，忍不住停步多看它几眼。不知道下次再回到这里，这座美丽的森林会以什么样的面貌呈现在我们眼前？其实还没等我们离开，水漾森林已经罩上一层迷雾，好像在告诉我们，多变正是它的本性，无常才是世事的常态。事实上，我们才离开水漾森林没多久，就感受到山林的无常和无情。这段路是阿西纵走旧道。竹山诗人张达修曾经写下：“夹道山松积雾浓，崎岖以月岭千重。何当年月过阿里，快上蓬莱第一峰。”描述西阿纵走的路况，诗句轻松快意。我们由阿里山下行溪头，照理应该更加轻快好走，没想到沿路攀上爬下，数不清的路段需要绳索帮助，还得手脚并用才能勉强通行。当年的青春男女，如果走这种路况，大概早已经一肚子火烧尽热情，绝对不可能摩擦出爱情的火花。
路旁有许多指示牌、简易路障，就是好心的前辈山友提醒后进山友别走错路、迷失山林。当我们经过很多山友都熟悉的公寮，终于看见了回家的路。